爆肝重拳差点打兔加拿大冠军，低扫踢飞法国名将阿布杜拉赫。盘点小胖为宁辉的高光时刻，恐怖的小胖为宁辉这个名字相信拳迷们应该都不陌生了吧。作为国内顶尖的泰拳格斗天才，魏宁辉的实力受到了拳迷们的认可，他极具毁灭的催泪肌肤拳让多少国内外拳手闻风丧胆。最主要的是，魏宁辉不光拳法突出，他的腿法也要比同级别的拳手们重出不少。今天就让柳城为观众介绍两场魏宁辉的比赛，一场是以催泪肌肤拳结束战斗，另一场是连续的低扫打的对手完全丧失了行动能力。第一场为宁辉催泪肌肤拳连续击打对手腹部，加拿大拳王丹尼斯布瑞克差点杵在擂台上。丹尼斯作为加拿大地区 K1 冠军，实力不容小觑，但他撞见了当时处在巅峰时期的魏宁辉。虽然丹尼斯挺过了第一回合，但第二回合恐怖的小胖彻底爆发，连续的肌肤拳直接将丹尼斯 KO。 一刀漂亮，对，一刀加千百，你就在这样的个硬拼。哦，膝撞漂亮啊，这撞膝撞，对，但双方没有打出走，其实挺，这是泰式比赛，可以用走。这个场裁判毛俊告诉对方，就是你搂抱，你要有动作，不能搂抱，没有动作是不行的。漂亮的击服，魏宁辉。这场比赛真的太精彩了。魏宁辉抓住机会，连续的左右肌肤拳，直接将丹尼斯击倒独秒。你以为这样就完了？魏宁辉这个时候乘胜追击，不给他任何的喘息机会。最后又是一记正蹬腿踢在了丹尼斯的肝部，虽然还想扛，但身体上的疼痛实在让丹尼斯忍不了。魏宁辉随后又是连续的肌肤拳，直接将丹尼斯 KO， 一个回合被击倒独秒三次，可以看出魏宁辉的拳腿是有多重。这个腹部已经被击伤了，所以这就是变化，变化要脆弱。因为人的可以说人的肝部是在右侧，特别是打到右侧的肝部呢，这个又是继续往肝部进攻，继续打，漂亮。因为丹尼斯会在今天比赛里面，他的这个表现，哎，打太好了。第二场小胖为宁辉迎战法国名将阿布杜拉赫，连续低扫直接踢飞对手大腿。这场比赛为宁辉成功拿下昆仑决65公斤级冠军金腰带。比赛一开始，为宁辉就主动进攻阿布杜拉赫大腿，这一招直接让对手丧失了行动能力，走得慢了，命中的机会就更高了。最后为宁辉多次的低扫踢，直接让这个排名世界第6的强者跪倒在擂台上。金童的巴德哈里，对，啊，有明显了，他开始单腿了，开始单腿站立了，有效果了，再低手有一下，对，加上拳的，对，加上拳把他扶住，难了，很难了，有可能直接就腿法加油了，走，夫人加上拳把住，点住了，如果照那个形式下去的话，他不会再撑过两腿的。三场都是 KO 终结的对手，非常的罕见的。可以想象魏宁辉的爆肝重拳和低扫踢是有多牛。作为国内顶尖的泰拳系拳手，虽然不能说是无敌，但在擂台上的打法却深受拳迷们的喜爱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观众点赞加关注，咱在这里谢过各位了。就会给你的对手留下机会，没错。再看一下低扫，明显扫中大腿。